大家好，我会介绍这个110的全自动的冷媒机，全自动的110的，然后这有中文的显示萤幕，全中文繁体的显示萤幕，然后还有清洗的视窗，然后我们开机之后就接高低压管，高压一般都是比较细的管，然后那个低压都比较粗的管，然后我们开始就按全自动的清洗，再去做。你可以看一下这个操作，非常方便中文的显示，它有全自动的，然后下去按，它清洗几分钟，到自动跟手动的，然后可以加冷媒剂，这个上面都会有写，看这上面都会有写，它的 R1314A 370，然后正负50，它这个是冷冻油的番号。都会清楚写在车子上面。好，我们把它输入，输入，370，然后输入之后就可以开始一键启动，就全自动的清洗。里面也是有资料库的，那我们找到对应的车种，Toyota， 我们按完之后就可以直接做清洗。然后现在是全自动的，你可以不用去理它的，然后洗多少油出来，它会补多少油回去。现在是做清洗，然后清洗是它现在开始做清洗的动作。你看它会洗一些冷冻油出来，然后它清洗会从高压洗低压，低压洗高压，高低压下去反复的冲洗，用冷媒下去冲洗，然后所以这个视窗你看会有微微一个荧光那个冷冻油。它会把冷冻油洗出来，然后这样你就可以不用理它了，然后就可以做自己的工作。然后我们现在已经清洗完了，我们下一个步骤是回收，回收冷媒回来我们这个机器，做纯化。它旧的冷冻油会排出来，排多少它会加新的冷冻油上去，这样子。现在是在排冷冻油，我们车内旧的冷冻油。现在抽真空抽完了，剩1分钟，剩1分钟抽完的时候，它会更换冷冻油，新的冷冻油。我们这个流程冷冻油已经补好了，新的冷冻油补好了，现在再加注新的冷媒。现在这个流程是这样，加新的冷媒进去，然后我们整个流程走完了，然后你可以列印续息，要不要或要这样子，然后我们要。按下去，它会列印单子，就是冷媒的种类、清洗的时间、抽真空的时间，冷冻油加多少，然后冷媒加多少这样子，这样整个流程都是跑完的。现在那个清洗完，它在测试这个温度，温度一直在往下降，然后清洗完之后，那个冷气的冷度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冷，真的很棒。这个清洗的流程大概40分钟，包括加冷冻油、加冷媒，做一个全部的清洗。我们这个110的自动冷媒机，我们交机还会专门有专业人员来为各位教学跟后面的服务。